大家好，欢迎观看《小遨游台湾》。这集为各位介绍，为高雄市鼓山区寿山动物园。开车的民众可开至九如交流道之后往鼓山方向，就会到达这里。坐车的民众可于高雄火车站搭乘56号公车，就可以到达这里。寿山动物园，是南部呢算最大的动物园，很多小朋友啊最喜欢来的动物园。我是很久没来这里了，这边改变蛮大的，多很多动物啊，可以到小朋友来这边参观了，相当不错。高雄那个高雄军工到那个寿山公园，就轻轨是蛮方便的，一下子就到了。我先到那个鼓山区公所站了，我看一下那个轻轨，我先开走了。哇，哇，看一下路边还有那个猴子啊，哇，三只猴子啊，哇，哇，坐那边晒太阳，哇，相当悠哉啊，哇塞。这边也是，哇，一大堆猴子啊，哇。逛大街啊！哇，现在为了寿山动物园公车站这里的，像我们进去里面参观一下。前面这边还有一张导览板啊，我里面介绍很多景点啊。我们现在就是在那个公车站牌这边啊，等下我们去参观一下寿山动物园。哇，而且这上面还有国家公园啊，很大啊。又有那个寿山啊登山步道啊，都可以参观了，哦，相当不错。上面票价很便宜啊，我全票40块，单票20。坐上动物园啊，进来的话是可以预约取票啊。哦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要到售票亭里面买票。我前面这张导览图很清楚啊，把里面啊各部位置啊标示很清楚。像比较有名的老虎区啊、黑熊啊、猿猴啊。哇，它前面这个虎猛啊，哇，相当可爱啊。虎猛好像来自非洲南部啊。哇，相当可爱哦，蛋仔人哦，哇塞！去了那个侏儒河马跟眼镜凯门二，那这边就是河马，哇！有两只鳄鱼啊，哇！我又抓在台湾那边，哇！前面还有鳄龟啊，哇，这就很少见了，我分布于美国中部跟南部，哇，都存在水里面的，哇，都不下雨，哇，好几只啊！看到前面这个孟加拉虎区啊，哇，是这边卖点之一啊，哇，很少见的啊！哇，看前面是老虎躺在那边的，哇，都躺平，哇，连老虎都躺平，哇，真悠哉啊！那你站起来，啊，停了，没有，哇，那个老虎躺在棚子里面的，哇，相当悠哉哈，哇，连老虎都躺平了。哇，太棒了！我看前面有白老虎了，哇，这边的卖点之一，哇塞！这是白老虎啊，哇，相当少见的。我是这边的卖点之一。我看一下这边介绍老虎种类哦，是玻利亚虎、孟加拉虎、苏门答腊虎、华南虎、印度支那虎、马来亚虎。因为这边是那个丹峰骆驼，哇，我是挺悠哉的哦。前面就是美洲野牛，我是草食性的动物。我看
野牛躲在下面的，哇，很多灾，哇，真的，我看一下前面那个河口二，哇，躺在那边啊，哇，都躺平了，连那里都躺平，比人类好啊。这边有个迷你马，哇，这是迷你。山头就是那个猿猴家族的，还有猴子啊、狒狒啊、猩猩。北方猪尾猕猴。这个黑冠猕猴，哇，黑黑的，皮肤黑黑的。这边是金甲长背猿，哇，前面的是金甲长背猿，哇，哇，好可爱。前面长冲狒狒，哇，这两只狒狒很悠闲啊，哇，哇，狒狒那体型就比猴子大很多，哇，还有白首长背猿啊，红毛猩猩。哇，前面是红毛猩猩啊！哇，旁边还有一只啊！前面就是黑猩猩。哇，前面还有黑猩猩啊！哇，哇塞，跑很快哇！因为这边还有黑肚绵羊。哇，因为它肚子都是黑色的，它叫黑肚绵羊。哇，是蛮可爱的。我这边个迷你鱼啊，哦，我是蛮可爱的，哇，躲在里面了，我看一下，假日是蛮多人来参观的啦，哇，这动物园现在也是很热门。我这边非洲象，哇，前面的大象，哇，是这边卖点之一啊，哇。很悠哉的样子，哇！哇，还有园区小火车，哇！哦，前面这边还有非洲狮啊，哇！是这边的那个只。我看到前面这只小狮子，它就是母狮子了。哦。哇塞，太棒了！连狮子都躺平，哇！哇，这是悠哉，哇！前面这个有中毛的体型比较大，就是公狮子，哇，当雄壮威武。哇，前面，哇，这只公狮子是有些年纪了，哇，是那个老狮子。哇，前面这边就是鹿园了，哦，进来参观一下。哇，看见前面还有梅花鹿啊，哇，旁边一只猴子，哇，哇，相当有趣。哇，下面都梅花鹿啊，哇，哇，疗愈，专门吃草啊，哇，专门吃大餐。前面这边波尔羊，哇，相当疗愈，哇，这边是那个白犀牛，哇，前面这边还有白犀牛啊，哇，哇，也是蛮疗愈的，哇，很少见啊，前面有。亚达拉欧拉象龟，杜卡达象龟，哇，前面就是象龟啊，哇，哇，大只的，哇，前面就是台湾黑熊啊，哇，是，也是这边的卖点啊，台湾唯一的原生熊类啊，哇，前面那个台湾黑熊，哇，在那边走来走去，哇，那活动力还蛮不错的，哇。走来走去，因为这边是长鼻浣熊，
哇，前面这三匹浣熊，哇，相当可爱，哇，是蛮疗愈的。哦，真的，右手边这边还有美食区啊，哇，这蛮不错的哦。啊，逛累还可以来这边吃个美食。哦，这边是卖各式各样美食的，哦，酥炸鱿鱼，哇，冰淇淋，松饼，哇，还有爱玉冰，哇，这边有卖泰式奶茶，哦，哇，卖各式各样的美食。哇，还有卖披萨跟汉堡的，哇，哇，相当不错，哇，还有绝凤梨冰茶的，嗯，来到心灵之旅，丰富你的心灵，忘却一切烦恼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以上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的观看。